另外针对台风呢，太鲁阁国家管理处预判豪雨强风将严重袭击园区，经过内政部营建署的指示，全面是禁止进入太鲁阁国家公园生态保护区以及其他管制区域活动。受都市类台风的影响，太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指出，辖区内步道目前是进行封闭的状态，为了避免游客发生意外，原本还有400多人申请上山，目前都已陆续取消，赶路下山。台管处在7月25号下午4点的时候，已经封闭所有园区的油气步道，也在官网更新步道封闭开放的情形。台管处也会在解除台风警报后，立即清查园区的一个步道状况，如果没有安全疑虑，就会立即开放。台管处也呼吁台风期间，民众应尽量避免往山区或海边活动，以维护自己的安全。新城分局合欢派出所也指出，公路总局太鲁阁公务段在今日下午1点50分，金马隧道东端台八线120.6公里合欢派出所前进行道路的管制。台八线117.4K 官员段坍方灾区再度发生边坡的土石坍落，造成道路阻断。太鲁阁公务段工人在7点30分实施抢修。但是边坡的落石持续飞落造成工人险象环生目前暂时停止抢灾等候风雨稍歇后再度进行抢工。目前中横公路东端已经暂时禁止通行，也呼吁用路人在台风期间请勿进入山区。记者林杰、秀林香采访报道。